为何说咳嗽其实是在保护你？当你咳嗽的时候，身体在经历什么？你的体内刚刚经历过一次激烈的战争，感染病毒后，免疫系统奋力厮杀，经过了几天的高烧，免疫系统终于传来捷报。然而在此次战役中，白细胞大军伤亡惨重。吞噬完病毒以后，战死的白细胞分散在上呼吸道各处，而呼吸道装不下它们，就会分泌许多粘液，也就是痰液。此时，我们咽喉处感觉很痒，有异物感，开始出现咳嗽、流鼻涕，便于携带白细胞排出体外。猛烈咳嗽的这个过程，也意味着身体开始打扫战场。与此同时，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病毒侵犯了呼吸道，黏膜修复是有个过程的，所以可能会出现久咳不愈的情况。虽说咳嗽是身体对我们的一种保护，但是剧烈的久咳也会进一步伤害呼吸道，影响我们整程的生活，甚至诱发气胸。所以，如果感觉到有痰咳不出来，或者咳嗽异常剧烈，一定要去医院治疗。当前状况下，互联网问诊也不失为一个好办法，希望大家健康。